但这边的水土不养人的，这边的水不好，就徐州这边的水不太好，它不养人。我觉得我住武汉的时候那个水还养人一点，在这边来皮肤都变差了，我觉得。唉，让你妈妈跑一趟。你没有用我这个手机拍，我这个手机拍不了。肯定不用你这个手机拍了。武汉，我们是武汉的，来这边的时间久一点，我们是武汉的。要把那个先在这上面充一下，让充电宝。没事，那充电宝每天电够用了，我昨天充满了。我上面这个东西不见了，我看在不包里，我那天从包里拿出来就没有。想算了，也没用。是没有用。武汉有很多好吃的嘞。吃的东西多，应该是掉在包里的吧？对，是的。我们说的普通话呀，我刚才说的武汉话，我刚才跟老李说的武汉话。平常就我们俩单独的时候才能说武汉话，说普通话说习惯了，在这边待久了说习惯了。好像是不见了，不见了，算了。好懂啊，湖北孝感话你肯定听不懂，孝感话我都听不懂，我去过孝感，他们那说话的那个舌头不知道怎么在卷，听不懂，基本上其他地方都能听懂。感谢我黑鱼大，感谢我三爹的四连击大气，感谢我三爹。